分享一句名言，知识是力量。这句名言简单明了，意思是拥有知识就等于拥有强大的力量。这句话提醒人们要珍惜学习和掌握知识的重要性，因为知识能够带来改变和成就，同时也能保护我们免受无知和愚昧的伤害。希望大家喜欢以上知识是力量的名言分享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分享，那么请记得免费订阅我们的频道佛法与名言的分享。订阅后你将会得到最新的视频和资讯，也能为我们的分享提供最大的动力和鼓励。感谢您的支持，祝愿您平安幸福。请大家不要忘记点击订阅我。